老山市青龙街，今天逛吃当地特色美食。49家饭店的炸圆子，我做了30几年了，蚕豆、肉、茴香、糯米面，然后炸出来的25一市斤，有3个不同的口味，我们要了一个3拼蚕豆现炸的啊。外面炸的酥酥的，里面很嫩很糯，咸香口味，里面有茴香，是生的蚕豆炸的，吃得出来蚕豆的颗粒感，浓郁的蚕豆香味。藕丸子，口感绵软偏糯，微甜，莲藕自身的清甜，南瓜有点像南瓜饼的口感了，糯叽叽，然后没有其他的调味，就是南瓜原本的味道。府式传统冰糖渣，煮了还有3代人了，这个是用这个麦芽做的，5块钱一杯。非常清爽，这个味道，麦芽挤出来的水跟着蒸熟的糯米饭拿来煮成的一个当地特色饮品，不甜腻，很清爽，而且有轻微的麦香，夏天喝冰的好爽。果爽凉拌水果，就我们云南人专属的泻药。水果10块一份，一份可以装2种。羊奶果我要这个，草莓，尝一点没事，可以尝。这个也可以尝吗？可以，可以尝都可以。但老板人特别好，所有的水果都可以尝，我都尝了一遍，你不买有点不好意思。10块钱一份羊奶果。哇哦，这个羊奶果好酸，又酸又涩，一下子精神就起来了。果肉很细腻，但味道酸涩。草莓，咸辣味啊，统一的辣椒面调味跟不同水果的质地以及味道碰撞出来，又是不一样的感觉。水果特别多，你每样都可以尝一下。肠胃不好的朋友慎吃啊。百年糕点桂香楼，产品非常多，几乎都是我们滇式口味的点心。这个是21盒，这4样一样有一点吗？我付了啊。前店后厂，后面的作坊是不能拍的，就是你在店里就可以闻到真正的香气。买好了糕点就来这个100年的板桥老茶馆喝茶。对，喝茶直接坐进去是吗？2个人是怎么点？3块一个人。3块一个人是吧？逛累了青龙街就来这里喝杯茶歇歇脚。以前在这里就作为茶马古道上马帮们歇脚的一个地方，一开就开了100年。传统的柴火灶来烧水，是一个非遗老店。桂香楼的糕点白糖饼2块钱一个。这个内馅儿是白糖、芝麻、花生和面粉一起炒的，就比较油润。白糖和花生的香，白糖是有颗粒感的，外皮很酥。特色糕点拼装盒24种不同的口味，芝麻酥，入口酥脆，不甜腻，微咸，然后芝麻特别香。荔枝酥裹了一颗一颗的白糖。口感非常扎实，非常的油，重油重糖。这个芙蓉糕类似做的像撒琪玛一样。口感是酥绵，甜度还好，然后有很重的油味。这个蛋糕的这种蜂窝状，它真的是很重油，蛋香面粉香，口感很扎实。一般像这种传统糕点都是重油重糖，一定要配茶。哎，娘娘这个是绿茶跟啥？我们当地的生普洱茶，无限续杯的3块钱，整个氛围跟感觉都会让你不由自主的想去了解那段历史。我觉得我们是需要和历史对话的，多一点这种老店多好呀。